real 鸡尾酒，我们都爱笑，现在继续。再来呢？陈浩民、陆婷婷为父过生日，动感广场舞嗨翻全场。地铁站里欢笑多，碰瓷兄弟地铁倒爷很傻很天真。我已经垄断整个地铁行业了，还有半个小时，你这些票就作废了。五百奇遇济公陈浩民，我三个愿望，能否摆脱自己，不光命运？麻利，好。活佛济公陈浩民现身净土屋，广亮师兄林子峰冰桶失身，哭笑不得，精彩不断，爆笑不停，尽在每周六晚，我们都爱笑。